镇江大港，1982年铁锹一碰，咣当一声，惊醒了西周吴国的国宴之魂酒坛子青铜鸟盖壶。好家伙，身高足有半米，吴国出土的青铜壶本就稀罕，这位爷肚子里竟还晃荡着疑似3000年前的陈酿，稀罕程度堪比刚出炉的黑神话悟空登顶 Steam 榜首。瞧瞧这设计，妙得很。壶盖顶一只吃鸟，神气活现，翅膀微张，一副酒香已备，待我冲天邀客的架势。壶中盛的是时光，是待客的豪情，更是惊人挠心挠肝，跨越3000年的一场大八卦。